有几样东西我要提醒你，因为现在我看你花了很多钱在打广告。对，第一你要把你自己的品牌注册，因为品牌也是一个无形的一个资产来的，这个很多中小型忽略了。第二呢，我们搞 marketing 的时候来讲呢，最重要你要知道你是谁，你告诉人家你是手工制造，这个是一个卖点。但是啊，品质的认证 product certification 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。对，尤其你要把国际市场，我的刹车片用得很好用，但是我到国外去，别人连试用都不敢用。那么我就拿了很多国际的认证，投入了很多的资金，那么我们用认证来带动我们的品牌。那么关于我们中小企业，还有传统的制造，做饼干啊，做以为很迷信，说我的手工做出来的是特别一流的，特别好吃。我劝你要相信科学，要相信技术。如果你改这个机器的时候，你跟那个机器商商量一下，把你的元素放进去，有可能啊，机器做的比你手工做的更稳定，更加的品质管制是更加的好。你有听说人家开蒸鱼用机器去蒸鱼吗？我劝你不要有那种的 mindset， 说我一定要手工这一部分包装的由他来做。你敢敢的由前面开始，后发先至，敢敢的去跟你的生产商，你要多参加这个展会，对 ，related to 你的生产的 exhibition 啊，那么你不要切港啊，你讲紧紧张张就去买那个机器回来，有时你接得很好哦。做出来的少，明白吗？买回来的时候啊，那个机器用用下，哎，还是用手工做比较 flexible， 那么你就叫做花两冤枉钱了，得不偿失了。所以我劝你呢，关于这个投入那个生产的成本呢，不用担心的。当然大有大的扩充啊，这个转型小小的转型，很多我们中小企业不敢跟这个金融贷款，因为怕要付出那个利息，这个是完全错误的观念。你付钱给员工也是付 RM 啊，那么我付利息给 finance 也是付 RM 啊。如果我付给银行1000块的利息，能够省为2000块的工资，何乐而不为？你的 productivity 增加，你才可以飞到外国去吗？要不然这 KL 你都做到来不及，怎么去做中国呢？所以这一点是我给予你一种的参考。对，我是这样走过来的。我真的觉得庄董是拿他过去的经验，感觉里面还有血有泪的经验来告诉你。